6月27日，有网友在香港迪士尼游乐园偶遇黄磊、孙俪带着多多游玩，并拍下了一家人在景区步行的照片。照片中，产后的孙俪身穿白色宽松卫衣，头戴遮阳帽，不时地照顾婴儿车中宝宝，身材也恢复到纤细。黄磊则推着小儿子和同行的家人有说有笑，全程推着婴儿车，爸爸力爆棚。而身材修长的多多梳着两条马尾辫，黑色圆点的衣服十分可爱，乖巧地跟在父母身后，一家人行走在迪士尼乐园中，看上去心情不错。